詞語一，呻吟，呻吟。二，顫抖，顫抖。三，示意，示意。四，恐怕，恐怕。五，肥沃，肥沃。六，營養，營養。七，嚴重，嚴重。八，排放，排放。九，悲哀，悲哀。十，微弱，微弱。11，清醒，清醒。12，診斷，診斷。課文第5段，地球生病了！感嘆號。我們人類的媽媽生病了！感嘆號。她危在旦夕！逗號。她眼中噙着晶瑩的淚珠！逗號。用微弱的聲音向我們說：冒號，開引號。孩子們！逗號。我不能離開你們！句號。沒有了我！逗號。你們怎樣生存呢？問號。我實在放心不下！省略號，閂引號。第6段，大家快清醒吧！讓我們來當地球的醫生！逗號。為他診斷病情！分號。讓我們共同照料我們的媽媽！逗號。為他重獲健康而努力吧！感嘆號。